好，那一开始啊，其实我们这间公司的背景呢，是我非常注重的，它的平台实力是如何呢？这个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哈。那凯利的背后的这个母公司哦，要跟大家稍微简单的介绍一下，它呢是一个强而有力的母公司 Forisesio。好，那这间公司呢，它有什么背景？它呢是成立在这个2006年，它在美西的洛杉矶哦，有占地10万英尺以上的厂房，这个生产线跟办公室。那它拥有这个先进的这个制造仪器跟专业的检测流程哦，而且呢，它也包含了这个独立的仓储，它可以自行包办。包办这个生产啦、制造啦、封装，还有分销跟运送。那这个四一公司哦，目前也是这个美国综合实力排名前五大的这个保健生产的厂家。好，那这个四一的这个实力背景，他专门呢是帮这个好事多，还有这个沃尔玛，还有这个屈臣氏啊，哈、哦，还有我们大家都知道了这个 GNC 哈、哦，研发代工。那他光是帮这些传统行业这个研发代工哦，他的年收，他的年营收呢就超过4000万美元以上。好，那为什么呢？我要选择这个 Forisesio 当成是我长期的这个合作伙伴，因为我觉得他的实力呢非常的坚强，而且他的标准非常高。好，那并拥有这个十几项的权威认证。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画面上哈、哦，左边呢就是我们的这个生产工厂，那我们的原物料呢都是自己生产，并且拥有这个北美 50% 以上的 SOD 跟这个 MMN 的原物料。所以呢，我当下看到我就觉得哇，原来凯利呢是这个 Forisesio 这间公司的子公司的时候，我心里就在想说，这一些我们所熟知的连锁大厂集团找他研发代工，所以呢，那自然 Forisesio 的研发能力呢是不在话下。那他的研发能力呢跟这个实力啊是不同不容小觑的哈。好，那我在这个2017年的时候呢，这个李嘉诚呢，他才会捧着这个2400万美金哦，到美国考核，最后呢，选择这个四一公司这间公司帮他研发代工。所以啊，当我看到公司是这样子的母公司的时候，是这样的实力背景的时候呢，真的是让我感到非常非常的兴奋，而且呢，又有自己的这个研发博士团队，从生产、制造、产销一条龙，从他的原物料啦，还有生产线。有时候呢，你不知道说哦，我所委托的这个 OEM 跟这个 ODM 有没有办法按照原本的比例配方去制作，那甚至供货呢稳不稳定，这些都是我们要顾虑到的一个点、哦、所以当下呢，我看到这些产销一条龙的时候呢，让我真的觉得非常的罕见的、哦、而且很厉害。好，那我觉得跟一个平台合作呢，看制度跟看产品之前，一定要先看这间公司的背后呢是什么样的老板在运作的。那选择一个正确而且优质的平台哦，对于经营一份事业呢是非常非常重要。好，那我这边就要来这个隆重的介绍一下我们凯利的创办人。那我们看到画面上哦，这个左边呢是林博士，右边呢是史蒂夫先生，他们是一对异国兄弟，那共事17年。那左边这一位创办人史蒂夫先生，他的背景呢是在美国空军服役，那他还是生物环境工程的专家，那也在这个膳食营养补充的领域哦，有超过20年以上的经验。那他呢，专注于这个研究人体细胞的特性。好，然后呢，他对这个细胞呢也是非常非常的专门。那左边这一位林博士呢，他的背景呢是在美国乔治亚理工学院化学系高分子化学工业的专业哦。那他呢也是专注于在这个现代的这个膳食营养补充呢，也是超过20年以上的经验。那他旗下呢有自己的专业技术开发，还有这个科学研究团队，而且哦，这个林博士也招募了各界的优秀人才，成立自己的科学顾问团队。好，那他们把这个原产销一条龙省下来的成本回馈给这个末端的消费者，提供一个性价比非常高，而且呢 CP 值也很高的产品。然后呢，他也让所有的消费者可以用最实惠的这个价格买到这个纯净量非常高的产品哦。所以呢，这个2019年开始就有了这个起心动念。好，所以呢就慢慢的这个筹备了大概2年的时间。好，那直到今年的这个2020年的一月呢，才开始正式的全球开打。好，那接下来呢，我要带大家来看的是这个凯利的产品的优势呢到底在哪里。好，那凯利呢拥有市场 58% 以上的原料，那很多的老板为了要赚取更多的利润，在这个成分的精度上面呢做压缩，去稀释它的成分，就为了可以创造更多的利润。所以呢，我们的史蒂夫跟林博士就想说，哎，我们有这个能力，我们又掌控了这个原物料市场，
那何不呢我们自己来生产这个 MMM 这个产品呢，好，来提供消费者真正高纯度高品质跟高精度而且价格非常合理的这个 MMM 产品，好，那这个产品呢有没有具备这个市场的优势还有未来市场的竞争力就非常非常重要。好，那我们吃的呢是跟这个香港的这个首富李嘉诚呢跟太空人吃的是一样的，好，直接活化细胞增强代谢，好，当然吃呢我们就要吃第一名的产品。那所以呢我就要来好好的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凯利的五大产品。那在介绍产品之前呢我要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 MMM 呢是怎么发展出来的。好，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画面上呢有一位这个博士，这位博士呢他就是辛克莱博士，他是在哈佛大学担任这个抗衰老部门的研究。那他们在研究这个抗衰老的这个过程当中呢，他在微生物 B3 找到一种衍生的分离物，就叫做 MMM。 那他呢吃进我们人体以后呢会转化成这个 NAD 加，那这个 NAD 加呢它是一个诺加因子，好，它可以有效的这个补充我们的细胞的粒线体的能量哦，然后进而呢激活我们七条这个长寿基因，好，然后修补我们的 DNA。 那他发现这个东西啊对细胞呢是非常有明显的活化作用，于是呢他先进行第一轮的动物实验，接下来呢发现对人体啊是没有危害的，好，所以呢他就再来就用自己当实验了。好，那长期服用这个 MMM 呢让自己的身体细胞活化，好，所以这位辛克莱博士呢他本来是50岁，那他因为工作比较辛苦，所以呢他的细胞已经来到60岁，但是因为长期服用哦，他的年龄哦就来到31岁多哈。那这位辛克莱博士呢就把这个 MMN 这个对抗这个衰老的论文发表到这个三本的权威杂志，好，大家可以看到画面上有三本，这个是 Cell 跟这个 Science 跟这个 Nature， 好，那这三本权威杂志呢发表论文之后呢刚好就有八位的这个诺贝尔得奖主跳出来说，哎，我们支持这个 MMN 的确呢是可以抗衰老，有着非常显著的这个作用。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NASA 呢，这个宇航局呢也即将把这个 MMN 呢当成是这个太空人修补这个 DNA 的这个方案，所以呢看到这一支产品啊我就觉得它真的是一支由内而外由外而内并且呢来修复跟保护我们的细胞，好，那 提高我们这个 DNA 的修补。那美国 NASA 太空总署呢它也正式的对外面宣布说他们要用这个 MMN 的这个营养补充品来作为太空人对抗这个宇宙辐射还有这个细胞造成的伤害，哦，所以呢这个 MMN 呢这个市场，哦，就一发不可收拾哦，哦，那我再带大家 来介绍一下这个凯利的这个 MMN 的产品，哦，第一个呢是我们的这个青春逆龄片，哦，这个画面上的这个第一支我们的旗舰强棒的产品。那它呢把这两个最强棒的东西 SOD 加这个 MMN 加在一起，哦，那市面上呢有大概3-4千的这个 MMN，那我们要如何去辨别这个安全又有效的呢？接下来啊我跟大家介绍几个亮点，哦，那我们呢是用这个独家生物发酵法纯贝塔型的 MMN， 它可以100%被人体所吸收。那其实外面坊间，哦，每一间都说他们是纯的 MMN， 但是呢我们知道 MMN 其实有分两种，哦，有分 Alpha 剂型的跟这个贝塔剂型的。那 Alpha 剂型呢是合成剂型，那贝塔呢是 纯天然剂型的。那我们博士啊他有讲到当这两种呢合在一起的时候，阿法剂型呢占到这个 60%， 所以呢你在坊间吃到的到底是合成的还是天然的，好，那个就有待评估了。那目前呢只有看到我们凯利呢是可以直接提供这个第三方公正的检验平台的报告，这个3 minute 实验室这个检查的这个结果报告。那我们的纯度呢是高达 99.9 以上，哦，那几乎呢是到达这个业界顶级的标准了。那我们知道啊这个黄金呢也有这个999纯金嘛，哦，那我们这个居然是这个 99.92，哦，比这个黄金还要更纯的这个 MMN，哦，那我们呢是这个口腔含片，它等于是这个静脉注射高吸收率哦，那外面的是胶囊啊其实它吸收不到 30%、哦，那我们还有这个独家的这个 SOD，它可以强效的去除自由基，那每瓶的含量哦是108,000 IU。好，那我们还多了这个 SOD， 大家知道 SOD 是什么吗？这个 SOD 呢，在10-20年前呢，是这个日本贵妇她非常流行吃的，因为它呢可以这个抗氧化、抗老化，还有可以逆龄回春哦。好，那时候呢，可能都用一些牛血啊、牛肉萃取，
那就有荤素的问题了。好，那我们的 SOD 呢，是从这个大西洋深海21000公尺的热泉，好，然后来萃取一种叫做红藻，它叫四热藻，它可以耐高温到464度以上哦。好，所以我们知道这个滚水煮沸呢，是不是大概100度？好，那它居然可以高达464度以上，所以代表我们的 SOD 呢，是一个真正高抗氧化、高活性、耐酸耐碱的这个 SOD 哈，那也是目前啊这个生物业界抗氧化第一名的这个，它的学名叫做超氧化物歧化酶哈 SOD 好，那所以呢，老板有讲过，我们的 SOD 呢的这个成本啊，比这个 NMN 还要贵哈，那它呢堪称为这个深海的软黄金哈，因为它比黄金还要贵了。那呢这一瓶哦，再加上这个 NMN 这个纯度呢高达 99.92。好，那我们都知道啊，这个实验室呢可以容许 0.1% 的这个误差值嘛，但是吸收度哦就可能会差到这个 2.4 倍。好，那所以呢我们都知道这个舌下呢含舌下静脉是非常多。好，那所以呢我们的舌下吸收哦大概3秒就可以进入到这个血液细胞。那15分钟呢这个 NMN 就可以转化成 NAD 加。好，那 SOD 这个成分呢可以去除这个自由基，维持免疫 平衡。然后呢它也可以改善这个发炎的这个反应，保护我们的心脑血管还有这个细胞的健康。那这个自由基呢大家都知道嘛，它是个这个万病之源嘛，所以呢这个 SOD 呢它可以帮我们清除体内过多的自由基。好，那当我们的这个自由基减少了，好，那我们自然身体呢就会越来越健康。好，那接下来呢我跟大家介绍了这个第二支产品，这个是多矿免疫调节益生菌。好，那这个益生菌呢目前也是我个人是真的超喜欢的，我一天一定要吃两条哈。那也是我吃了这个之后呢让我是瘦身瘦了几公斤。那因为它主要的这个成分呢是这个阿夸蜜里面的这个蓝绿螺旋藻，那它呢是从这个冰岛的原生湖没有污染的哦，未污染的这个原生湖萃取的蓝绿螺旋藻。那从在这个十几年前，台湾光是一个蓝绿藻呢就可以开一间直销公司哦。好，连那个这个台湾的杨日松法官呢都在推广这个绿藻，因为这个绿藻呢它拥有这个丰富的微生物矿物质，好，而且它还有人体所需的这个 Omega 3跟 Omega 6，它可以活化我们的干细胞，好，调节我们的免疫系统。好，那接下来呢并且它里面哦还添加了我刚刚所讲的这个业界啊最高的抗氧化物，就是我们的这个 SOD，而且高达这个200000的这个 IU 国际单位，而且它另外还添加了11种目前啊在这个生物业界发现对人体呢是有益的这个益生菌，高达国际标准300亿的这个菌数。好，那我们都知道啊，很多营养师都说这个菌种呢多比这个菌数多还要重要。好，那我们呢就是高达11种的菌种，那菌数哦我们高达300亿的这个菌数哦。好，那我们都知道啊，其实这个坊间哦可能你卖不到这个大概100亿的这个菌数而已，一盒可能就要到1-2千块哦。那不到这个100亿的话呢，这个菌数可能经过我们的这个胃酸啊，好，这个胆碱的破坏，那可能呢到小肠的时候，这个活菌好菌的存活率哦已经不多了。好，那所以我们的这个300亿呢，刚刚好是一个国际标准的这个数量单位，而且它里面哦还添加了这个维他命 D3。好，那这个维他命 D3 呢？它的分子量啊比 D 还要小，那生物利用率呢跟这个吸收的代谢率哦都比 D 还要高。好，那什么人呢需要补充这个 D3？ 其实啊所有的人都应该要来吃这个维生素 D3。 好，那像这个现在这个新冠病毒呢，很多的医学专家有研究的发现，每天补充 D3 可以帮助预防跟甚至呢如果是感染这个新冠病毒的，好，它可以让你加速复原的能力哦。好，重点是呢它也可以增加我们的这个骨密度，尤其啊像这个怀孕中的妇女呢，还有这个成长发育的小孩啦，或者是说这个更年期障碍的这个导致这个钙质呢吸收不全的，所以呢这个还有老人家骨密度跟骨质疏松症呢这个都需要适时的补充这个维他命 D3。 好，那因为这个维他命 D3 呢如果补充太多它又会有这个血钙的疑虑，好，所以呢我们这一款里面特别还添加了一个维生素 K。 好，那这个 K 呢是一个协同效应，它可以协同血液中的这个钙跟磷的平衡，那它哦也可以平衡你这个肠道里面的菌虫的生态哦。好，所以这一支呢
多矿免疫系统这个调和剂呢，我们就简称为这个藻蓝益生菌。在坊间哦，这一条哦，真的大概要花10000块才买得到。那结果凯利哦，他只卖我们就是109美金，真的是非常佛心哦，吃一条抵外面三条了。哦，那也是因为呢，它是这个原产销一条龙的大厂，我们才有办法呢吃到这么高 CP 值的产品哈、哦，性价比呢也是超高的商品。好，那给我们这个末端的消费者真的是非常棒，而且我们还有这个独立包装，三层的这个包埋技术呢，它不需要冰箱，它可以直达小肠吸收哈、哦，就是像这样子一包呢，就是像这样的量哈、哦。然后呢，大家都知道嘛，这个肠胃是我们第二个大脑，好、哦，所以呢，人家说这个肠胃顾得好，那人生呢就是幸福的。好、哦，那接下来呢，跟大家介绍的这个产品是这个脑力健。那这个市面上哦，很多的补脑产品，那我们的产品的优势在哪里？哈、哦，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大家呢是不是有听过这个软磷脂啦，这个银杏啊，哈、哦，对于这个脑呢其实是很不错，但是因为它的分子量太大，所以没有办法有效的穿透我们的这个血脑屏障。好、哦，那什么是血脑屏障呢？我们都知道，我们的脑不能被这个细菌病毒入侵嘛，好、哦，所以呢，我们大脑外膜呢会有一个血脑屏障，那连这个药物哦都很难穿透。好、哦，所以呢，我们会用这个小分子的这个纯化单细胞发酵技术，把这个软磷脂里面有一种成分叫 αGPC， 有效的呢让它可以穿透我们的血脑屏障，然后呢进到我们大脑之后，就可以呢让它转化成一种物质呢叫做乙烯胆碱。好、哦，那我们常常听到啦，这个帕金森氏症因为缺乏这个多巴胺，那其实呢实验结果报告的是这个老人痴呆症啊，跟这个失智症哦。哦、他们跟这个乙烯胆碱、哦、他们都有非常大的关系、哦、那这个乙烯胆碱呢跟这个多巴胺，他们呢都是一种叫做神经传导物质、哦、它会随着你的年龄啊、哦、它的水平就会下降，所以呢我们必须要适时的去补充它、哦、而且呢我们现在用这个高科技跟独家专利的这个模式呢，帮它的分子量变小、哦、它可以有效的穿透我们的这个脑血屏障、哦、那它不但呢补充这个神经传导物质乙烯胆碱，它还提供了这个业界啊五种高抗氧化的这个物质在里面。第一个呢，就是我们都知道嘛，保健品界的这个新宠儿，这个 NMN、哦、它也加入在这里面哦。那第二个呢，是我们所知道的这个白藜芦醇，它也是这个高抗氧化剂。那现在呢，科技已经进入到了这个二代的白藜芦醇了，所以呢，我们这边也加入了这个叫紫檀萁。好、哦，那这个紫檀萁呢，它也是一个抗氧化的这个分子，那它高达这个白藜芦醇的10倍哦。好，那再来就是这个茄黄素，那茄黄素呢它也是一个高抗氧化物，好，那它对我们的这个心脑血管啊也是非常的有帮助的，那它呢可以激活这个长寿这个基因哦 13-1。 好，然后呢我们所熟知的这个抗氧化啦，这个始祖 EGCG 儿茶素，好，那我们都知道这个儿茶素呢可以抗癌啦，抗氧化啦，跟抗这个发炎。好，所以呢这一支脑力健啊，它不但补充我们的脑神经传导物质乙烯胆碱，它还提供我们五种业界高抗氧化剂、哦、把你脑袋里面的自由基全部排掉、哦、而且伙伴啊吃这一支产品哦，他有跟我就是分享，他一个月呢可以瘦到大概3到5公斤、哦、真的是非常让人很兴奋。那这个产品它不是说刻意要减肥的，是因为呢它这里面有一个叫做 αGPC 的物质，它可以有效的抑制我们的卡路里的吸收。好、哦，所以呢你在这个饭前哦半小时吃2颗，然后呢再搭配我刚刚说的这个益生菌啊，我自己也是这样吃的，真的可以达到这个体态轻盈的这个效果。好、哦，那接下来呢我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 PQQ 的这个氢气片。好、哦，那这一支产品哦真的是我觉得是全球真的是独家啦。好、哦，因为如果这间产品呢一直在推广 NMN 跟市面上这样子，我觉得会也是有点红海市场价格的这个厮杀战嘛，哈。那我觉得今天我没有选错公司，因为呢，我们的老板就是研发的这个博士，好，我们有自己的这个研发专利跟这个大厂，好，所以呢，我们在这个7月7号的时候呢，上市了这一款 PQQ 的这个氢气片，好，那我们知道啊，这两年呢，日本非常流行喝这个水素水，好，那这个水素呢，就是氢的意思。那水素杯啊，还有这个制氢的效果啦，或者是这个很多人呢在早期也会买这个电解机，就是这个制氢机，那这个一台哦都大概要10-20万都有。那但是呢它是用脂质交换膜的技术去产生这个氢气的，所以呢它1公升呢不到3个 ppm，
甚至有可能会排放这个重金属的这个疑虑，所以呢，而且他在多做几次之后啊，他的这个效果就会下降了。但是我们公司的这个 PQQ 清洗片哦，我们是用这个高纯度国防等级的这个国防防爆的高等级的高纯度的这个球形镁。为什么我们要用这个镁来制氢呢？我们知道啊，这个铅哦也可以制氢，然后这个锌呢也可以制氢，但是他们都有可能会排放这个重金属的这个疑虑。所以呢，这个镁的稳定性呢是比较高的。那它来制氢呢，但是就是必须要放在水里面啊，十年才会产生这个氢气。所以呢，我们公司有四大的这个独家专利。那我们呢，把这个镁啊丢在水里面，大概两分钟就可以大量的排放数百万个氢气哦。那我们也知道，这个镁呢是我们中枢的这个神经系统不可或缺的这个微量元素，可以帮我们安定神经，那然后呢帮助我们睡眠啦，然后也对我们修复这个脑神经元哦有很大的帮助。所以呢，为什么我们要喝氢气？那日本这两年很流行氢气嘛，是因为我们都知道氢呢是在这个自然业界里面的一种抗氧化物，那它呢是全世界上最小的分子，所以呢它不需要任何的载体跟媒介，它呢就可以有效的穿透我们的这个脑血屏障跟细胞膜。所以呢氢呢有一个优势，它的优势就是它有靶向的效果，它有选择性的，它呢就是我们常讲的这个标靶作用，它可以选择跟我们比较有攻击性的这个自由基啊，过氧化物亚硝酸啊，或者是这个氧气呢离子结合之后呢变成 H2O， 用最天然无害的无副作用的模式哦，无危害的模式呢随着你的这个尿液啦汗水啦把你的毒素排掉，所以呢把这些自由基呢全部都可以代谢掉。所以呢这几年啊这个世界上非常非常流行喝这个氢气水，那只是说我们呢要有智慧的去选择怎么吃到这个大量的氢气，因为我们才刚提到这个氢呢是世界上最小的分子，对不对？它呢很容易的挥发跟串逃出去。那所以呢我们公司啊有四大专利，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原化这个四氢技术，它可以有效的呢让这个镁粉两分钟释放大量的氢气。那因为这个氢呢是很容易串逃跟挥发的，所以呢我们还有一个叫做微纳米的锁氢技术。那这个锁氢技术呢它可以长达四个小时。那但是呢我觉得这个抗氧化的东西啊还是越早喝你的含量会越高会越好。那我们刚刚有提到这个镁嘛，这个镁呢它的燃点是很低的，所以它遇到那个氧气的时候它容易爆炸。所以我们林博士为了研发这个产品啊真的是炸掉了一个大概300万台币的工厂了。那所以我们还有一个这个独家的这个技术呢叫做临界点厌氧防爆技术，还有这个离心的这个雾化弥散技术。大家不要小看这四个技术哦，日本呢要跟我们购买这四个技术，那我们公司是独家不卖的。所以呢我觉得这一支 PQQ 氢气片它真的是在这个市场上啊占有一席之地，就是没有人可以跟我们竞争，而且哦我们一公升呢可以产生高达11个 ppm 这个含那个氢量的这个含量是非常高的。那简单说一下呢，这个氢气进入我们人体之后呢它会启动我们的自体的这个免疫系统跟这个排毒系统。那对于这个环境的这个重金属啦，还有这个药物服用的过量啦，或者是这个压力产生的毒素啦，都会经由摄取这个氢气启动你的这个排毒系统，把这些有毒物质带出去。那它也会激活这个 AMPK 能量代谢酶，再造细胞的立腺体，就是细胞的生命，保持立腺体的这个能量跟健康。那现在呢这个免疫能力呢真的是要靠我们自己的细胞来提升了。那我们的产品呢、从这个3岁到100岁以上都可以使用。那我们身边呢如果有一些重症啊或是癌症或是糖尿病的这个慢性的疾病的朋友，我们都非常适合建议他来喝我们的氢气水。我们有非常非常多的见证。那这么独特的产品呢已经是真的引爆全球了。那接下来呢我要带大家来看一下哦，我们刚刚讲的上面这些产品哦，我们都有拿到国际16项认证，那这个目前呢也是业界最高。没有一个公司呢产品可以做到这么多的认证，直接由第三方检验机构为你提出这个国际型的这个认证证明。那我们所熟知的这个食品业界的这个哈拉认证啊，这个清真认证都是非常难取得的。里面呢我们所要符合这个伊斯兰教的法规，不能够含有任何的猪制品啊，也不能有酒精，那也不能使用动物大体，
哦，那这么严格的法规状况之下呢，我们全世界有四分之一的回教徒都使用这一支保健食品。哦，那它的第二个认证呢，就是我们所熟知的这个有机非基因改造认证。我们都知道现在啊，像那个食品很多嘛，像大豆啊、豆浆、这个豆腐，哦，这些都是要很强调非基因改造。哦，所以呢，这一再的证实我们的产品是纯天然的，哦，这个有机认证。好，那第三个呢，就是这个 vegan， 就代表呢，我不今天不吃蛋，哦，我不吃奶，那我是一个全素食的主义者哦，哦，都可以吃的一个纯素食认证的一个食品哈，哦。那最难能可贵呢，是这一个 informed choice。那这个 informed choice 是什么呢？这个是国际反兴奋剂组织的徽章，那也是英国百年认证机构 LGC 所颁发的。那它呢，是专门帮这个英国皇室检验他们的食品。膳食补充品啊，这个药品有没有含这个任何的违禁物，哦，那也是全世界第一个跟这个国际奥委会合作的检验机构，代表它可以帮这个国家奥委这个选手，哦，这个检验他们的食品哦，还有这个药品有没有含这个任何的违禁物。那为什么它呢这么有权威性呢？因为它的检验啊非常非常严格，那每个月呢都会进行盲测，就是到你的各大通路呢架上去买回来抽验，并且如果发现有任何的违禁物跟兴奋剂，它会整批下架，而且全部销毁。那所有检验的这个费用哦，全部都会由这个厂商自行吸收。哦，那把这个结果公布在这个网站上。哦，那因为这个是一个认证呢，是非常严格又非常程序很复杂的。哦，所以这个费用也是非常高。哦，所以呢，它真的是很罕见，有这个保健公司啊愿意去申请这个认证机构。好，所以代表呢，我们吃的这个保健食品是非常安全而且温和的。好，那我带大家再来介绍一下这个 CGMP 呢，我们都知道啊， GMP 呢是在美国 FDA 控管之下所颁发的，那代表我们的厂呢是所有研究的这个过程啦，还有这个设备啦，都是符合这个 FDA 控管之下 GMP 的这个法规。好，那为什么会多一个 C 呢？ C 代表 current， 那也就是说呢，我们不但符合这个 GMP 的法规哦，而且我们是有时效性的 GMP， 好，所以这个法规呢是更严谨的。好，那 Made in USA 呢是代表我们全部都是美国 原装的生产制造，好，没有假他国啦，或是在大陆啦、越南啦、印尼生产制造，好，所以我们吃到的是一个正美商的原产销一条龙的正货。好，那我这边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每一支产品呢都会有一个这个防伪的这个 QR code， 就在这个上面。好，所以这个呢是我们就可以感受到一个老板他真的非常的用心，哦，他把这个防伪的 QR 码扫进去，他就会告诉你这一批的产品，也就是这一批的这个身份证字号的概念。好，哦，所以呢我就觉得说，哇，那我们这个真的是保障我们这个消费者啊可以吃到一个美国原装进口的正货，哦，非水货，也不是仿冒品。好，哦，那再加上我常跟大家分享它的瓶身，哦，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瓶身，我们不但呢是这个玻璃包装哦，而且呢我们不但是这个用玻璃包装之外，我们还是用精油瓶。那这代表什么呢？因为精油瓶啊它可以抗这个紫外线、抗氧化，哦，它是真正呢是非常用心的老板。那因为外面的 NMN 啊实际上哦我看到很多都是用这个塑胶瓶，那你看我们像这个东南亚国家这么的炎热，哦，那会不会产生塑化剂啊，又是我们要考虑的一个地方了。好，哦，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非常多的这个认证。那我们凯利的产品哦，大家可以看一下哦，左边这边呢就是我们美国医师药典 PDR， 那这个呢也是其他公司所没有办法媲美的，也就是说呢基本上可以被收录在这里面的都是经过层层考验跟这个层层认证。那我们都知道啦，这个美国医师药典 PDR 呢就是美国药师他们在开处方签的时候一个参考的数据指南。好，所以呢我们是以非常高规格药品的规格呢来制作这个保健食品的。好，所以呢我们就可以从这个老板的这个瓶身的这个防伪标签啦，啊，还有一些国际认证啊感受到一个老板的用心，哦，要把这个事业做大做好的这个恒心。好，好，那这个也是我目前啊看到这个唯一一间公司居然拥有这个16项国际认证，哦，就包含我刚前面所提到的这个 FDA 的自由贸易认证啊，还有这个国际的反兴奋剂的这个组织徽章啊，还有这个清真认证、哈拉认证，这么多的认证一再再的显示我们的保健食品，啊，是非常非常安全的。好，那接下来呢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凯利的这个非常超人性化的这个我很喜欢的这个奖励制度。好，世界上好的产品，啊，不缺，但缺的是一个好机会跟好的制度。
因为它呢真的是可以让你月入百万不是梦，是真的。哦，好，那这个210的这个分润模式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哦，上面这个2的含义就是说，今天我如果经营两个消费营运区，我就可以获得推荐分销对碰管理，还有钻石分红跟这个拓展奖。好，这边的奖全部都可以拿得到。然后接下来呢，这个1的含义呢，是我们的三星 Grace 5呢，就是一个真实的案例，它只要打一条营运区哦，照样可以上钻石。好，在凯利啊，你可以选择在工区介绍两个伙伴，你就是合格经销商，你就可以开始除了碰局奖金以外，你就可以开始领到凯利的所有的奖金哦，而且让你也可以上钻石。哦，所以当我看到这个凯利的超人性化制度的时候，如此创新，打单轨也可以上钻石，而且打单轨呢也可以赚大钱，真的让我非常非常的兴奋。哦，那接下来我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零的含义哦。那这个呢是 独一无二的这个矩阵福利奖，那这个矩阵的系统自动安排的站位，帮助低分享零推荐的这个消费者。哦，我真的是觉得他是照顾到这个八成的消费者。我们都知道呢，市场上就是八二法则嘛，两成的经营者就会有八成的消费者。那我经营这几年下来的感受呢，当消费者他一直在重复消费的时候，他就会发现说，诶，我没有办法在这间公司创造我第二份的被动式收入的时候，他久了之后就会疲乏，哦，他就再也不消费了。哦，所以呢，我就觉得说，再强的两成的经营者，没有八成的消费者的重复消费呢，也不会有这个被动式收入。哦，所以呢，我今天就看到这个凯利的人性化制度的创新在这边，他着重哦，在这个八成的消费者身上。哦，我觉得重销呢，不是金额的高低，重销是在于有没有这个意义。哦，所以你看哦，如果你在凯利，你重销做一个消费者，你都有机会致富，你都有机会可以赚大钱，那你怎么可能会不重销呢？哦，所以这个就是因为凯利它的创新的这个制度，让我们所有这个消费者在矩阵里面的这个部分，你就算是只是一个忠诚的消费者，都可以领到矩阵的分红，每一个月呢是$3。哦，那每个月$3哦，那我们的消费者真的就可以消费致富。那这个就是我看到凯利它超人性的210的这个制度的重点。哦，让我们知道呢，以前双轨啊，只赚积分不赚钱的痛点。那我觉得这个人性化的制度呢，才可以感动团队，还有留住团队跟帮助团队。哦，让我们消费者呢，都可以越吃越便宜。哦，而且甚至呢，可以实现这个消费赚钱。哦，哦，那所以呢，我们的 Grace 5的钻石就常讲啊，如果今天呢，你加盟到凯利，就会很像是移民到这个加拿大高福利的国家。哦，那这个凯利的制度呢，在目前这个市面上啊，真的是独一无二。所以说凯利呢，是一个具备低风险高收益的投资。哦，那这些呢，都是我在这个传统的模式里面啊，是完全看不到的。哦，那我们公司啊，经营就是不到一年，全球现在已经如火如荼的爆发当中了。好，那接下来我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愿景跟文化。 We care, we share, we add， 我们关爱，我们分享，跟我们帮助。那其实我们凯利呢，多年来哦，都为了这个社区的弱势群体提供了这个优质的这个营养品，而且也帮助这个联合国的儿童组织啊、非洲啊、贫困的地方提供这个优质膳食营养补充品。哦，非常非常的棒。然后呢，凯利的品牌价值就是我前面所提到的，它要跟消费者在一起，长期主义、互利共享，甚至呢，不只是跟消费者，还要跟整个国家社会一起平衡共生下去。好，那这也是我们不断的在往这个目标前进当中。好，那接下来我要带大家来看一下第五个这个时机呢，也是一个最重要的，也就是说为什么今天呢大家会在这个线上的原因。哦，就是现在就是最好的时机嘛。那我们做生意呢跟创业啊，我们都知道财富往往都是跟着这个趋势在移动的。哦，就像这个小米雷军啊曾经讲过，这个站在风口的猪都会飞嘛。好，那这个0.06% 的先知先觉者，最恰当的时机者就是现在。因为目前凯利在全球，哦，不过也几千人而已，那市场还非常非常的大。哦，那人家李嘉诚也有讲过啦，先知先觉呢是 3%， 因为先相信而看见。那不知不觉呢，是因为看见了才相信。哦，那后知后觉是因为看见也不相信。哦，那我相信呢，啊，我们在这个所有线上的凯利伙伴还有来评估的朋友，我们都是属于这个先知先觉的 3% 的人。哦，那重点是啊，人家在讲说10年前呢，这个百里罗存啊是这个财富的第六波，
那未来的十年呢，就是这个 MMN 跟这个氢气片呢，就属于这个财富的第七波。那重点是你站位了吗？好、哦，尤其是呢，像现在有一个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出现在你眼前的时候，像我呢是选择紧紧的把这个凯利抓住，去跟这个凯利这个平台哦一起发展，一起合作，创造这个财富的第二波。好，那接下来呢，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加入凯利。那我们凯利哦，目前有四个套组。好，基础套组呢是499，商务套组是1099。好，那经典套组呢是2399，那至尊套组呢是2999。好，那这至尊套组呢目前是最优惠跟划算的。但是我觉得如果说资金上呢没有这么宽裕，那我觉得我们可以选择499美金的这个基础套组，先让自己开启这个财富的这一扇门。好，那现在加入哦，还会额外再得到这个50跟1000元的这个新人礼券，好、哦，非常的佛心来着。好，那接下来哦，我要跟大家疯狂的这个跟大家说一下，现在中秋节嘛，然后呢，公司有做一个中秋节的这个优惠活动，好、哦，那我把时间有把它写下来了，在我们这个美西时间，好、哦，在9月19号，现在已经目前已经开始咯，到这个30号的11:59，好、哦，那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奖金的这个累积制度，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表格。如果说呢，我今天的推荐奖金有300块美金，那它是小于这个画面上有一个小于1000，对不对？那呢，就是这个1000，这个就是我的300块的这个推荐奖金乘以这个 20% 的健康这个基金的奖励，好，就是我多得的这个健康基金。那以下呢，就是以此类推，好。另外一个我觉得非常棒的这个套组，也要分享给就是有兴趣的朋友。这个加盟套组现在呢，499就送你一个价值149美金的这个非常棒的 PQQ 氢气片一瓶。好，那商务套组呢是2瓶，那经典套组呢是这个4瓶。好，那这个至尊套组呢是5瓶哦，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佛心来着。好，要加盟的伙伴啊，真的不要放过这一次的机会。好，那目前呢，我帮大家算过了，还有9天的时间，所以大家赶快把握机会。好，那接下来呢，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见证。好，那这个伙伴呢，他从十几年前就有皮肤过敏的这个状况，那看了西医呢也没有好转，直到遇到这个凯利的产品，好，这个 SOD 啊 MMN 还有益生菌就完全改善了。好，那现在有一双美美的脚。那旁边这一位呢，是因为他的大腿内侧淤青很严重，好，所以大家就可以看得见我们这个见证化瘀的这个能力呢是非常强的。 好，接下来我看大家带大家来看一下哦，这两位大叔呢瞬间就变欧巴了。那他到底吃了什么东西呢？上面我有写，就是这个我们的最厉害的这个旗舰产品 SOD 加这个 MMN 青春逆龄片，好，然后还有这个脑力健益生菌，好，大家就可以发现使用2-3个月之后哦，大叔呢也一定可以变欧巴了。 好，那接下来呢，我再看带大家看这个见证。那这个见证呢是我本人，那我是在加盟2个月之后呢，其实我那时候对减肥这个话题啊是非常非常的感兴趣，而且呢我那时候就是1年365天，我每天都在减肥，像现在中秋节过后呢，我又开始要减肥了。 好，那我当初加盟的时候呢，我吃了这个 PQQ 氢气片，我早中晚各一片，还有这个 SOD 的这个益生菌早晚空腹各一包哦，还有这个脑力健每天2颗。好，那这个2个月的时间呢，我真的就消水肿了。好，那我也做了一个这个数据的记录给大家。好，那我觉得啊，其实现在变得健康啦，变得漂亮又年轻，好，现在是这个很多的这个爱美人士呢都一辈子是在追求的。好，那大家看到这个画面上呢，有没有看到这些网红？原来哦，他们的美丽的武器呢，美丽秘密的武器呢也是跟我们一样。好，那左边呢，这边我们也可以稍微看一下，我们公司啊非常的有规划性，他在呢今年的11月5号即将在这个上海的进口博览会，要把这个 For Essential 跟这个 Carrie 的知名度打响。那我觉得一再的看到这个 Carrie 老板真的是有在做事，而且是有在规划，非常的有未来性，而且即将在这个大陆的各个城市呢设置这个 Carrie 的品牌体验馆。好，那这个产品的利润呢全世界的钻石分红，好，非常的真的很难得。那所以呢，我看到这个 Carrie 不但你可以上钻石领到这个 Carrie 的营业额 3% 的奖金，还可以得到他的股票收益哦。好，那而且呢还有这个大陆体验馆的这个分红。所以呢有一句话是这样说的，
如果我今天呢可以看得更远，那一定是我选择站在这个巨人的肩膀上，让我有这个最好的机会来跟这个 Carrie 的这个巨人合作、哦、那站在他的肩膀上呢，来创造这个健康、财富都自由的人生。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好，那不管啊你现在是哪一个族群啊，或你现在如果是妈妈族群啊也好，或者是说你现在是一个朝九晚五的这个上班族，或者是说我是一个月光族，我觉得我钱都赚不够。好，那我觉得不管你是哪一个族群，我觉得我们每一个人呢都一定要有一个 B 计划。因为当这个 疫情卷土重来，好，或者是说有一些风险产生的时候，你是否呢有这个能力去应变。好，所以这个 B 计划呢是不是就有可能会成为你的 A 计划。那这一个目前网络营销的这个事业，这个在这个 5G 的时代哦，已经是真的必须，我们必须要有一个斜杠的事业，是这个事业。好，那我觉得给自己一个机会改变自己的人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好，好，那我最后呢，我在这边祝福大家。那我是今天的主讲人 Olga， 那非常感谢呢今天各位拨空来为自己找寻未来的机会。那我就把我的主持棒交给最帅的主持人博乔。